成亲那日我没有落红，夫君昭告世人把我贬妻为妾，念在多年情分上，我不将你沉塘，可我要你生不如死。我被灌下红花，成为他的泄欲工具，在他与继妹洞房时被强压在床边伺候，他恨我入骨，想尽办法折磨我。王四音，这就是你不贞的代价。重活一世，我跪在大学里求了3天，只为退婚。我死的那日是个艳阳，大夫说我没有求生意志，油尽灯枯了。薛行舟气红了眼，他拽着我的衣领把我提起来，谁准你去死？欠我的你还没还完呢。我连咳嗽的力气都没有，死气沉沉的眼里却带着些笑意。也好，他折腾得很些，我死得快些。死都要死了，你还不肯告诉我那奸夫是谁吗？你就如此爱他？到这一刻，我才知道为什么王旭英能那么坦荡地告诉我，是他和继母在成婚前设计破了我的身子。得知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曾泪流满面地告诉薛行舟，我以为此身分明，终能清白死去。可他不信，他满脸冰冷地推开我。旭儿说的没错，你果然如此不堪，自己做荡妇就算了，还要攀咬别人吗？王旭英料定了他到死都不会信我一句。想到这里，我满心生恨，拼尽全力张开唇齿。那个人比你好千倍万倍，就连床子之间也比你勇猛。薛行舟失了理智，他将大夫骂出门去，然后撕开我的衣裳。王四音，死你也要死在我的身下。他将我没有丝毫生气的身子扔在榻上，又狰狞地爬上来。而我看着从窗纸透进来的些许光亮，终于呼出最后一口气。我和薛行舟少年情谊，互许婚约。我曾以为大婚那日是我跳出火坑，寻到了知心人，怎么都没想到，这一切都败给一帕落红。再次睁开眼睛，我拿着金钗狠狠刺进大腿的软肉里，彻骨的疼痛终于使我相信我重生了。满心绝望和惊喜同时裹挟而来，只让我呕出口血来。这一刻才清醒地认识到，我好恨啊！我扶着椅子站起身，慢慢擦掉岸上的鲜血。如果记得没错，今天是薛家到府上相看的日子，也是从今天开始，继母和王旭英开始大张旗鼓地算计我。闲着难得来，我理应叫旭英出来一见的，可是孩子最近不知怎么，总要到外头去疯玩，要人去找才肯回来。刚走到正厅，就听到继母的一番编排，我嘴角带着一抹冷笑，叫赵婆婆推开房门。吱嘎一声，里面说话声也静了一瞬。原来母亲在此处待客，是因儿不懂礼数了。我抬起头，继母带着王旭英坐在一侧，另一侧是薛行舟和他的母亲，团团圆圆，不知道的，当时他们2人相看呢。继母和煦的表情微滞，今日脚程到快，快过来拜见侯夫人。我强撑着浑身的战力，打薛行舟身边走过。这时候的侯夫人对我极好，拉着我的手不住的夸。薛行舟也笑得情真意切。上个月去山里猎了一条上好的狐皮，眼看入冬，你回头做个围脖护手都好。我转过头，迎着王旭英嫉恨的目光，甜甜一笑。好多谢薛世子了。京中人人都知，薛行舟爱我爱到了骨子里。我2岁丧母，在家中谨小慎微，过得极为艰难。继母在外捧杀，回到府上便对我十分苛刻。遇到薛行舟的那天，我因多吃了2口王旭英喜欢的点心，被罚跪在廊下，日头斜读，将我照得睁不开眼。是他正好去拜见父亲，悄无声息地给我留了一把伞。隔月的赏秋宴，他怜惜地看我。我父年少时曾极宠爱一位妾室，内宅手段我也领教颇多。若你实在辛苦，可托人去寻我。长久被泡在冰水里的心忽然悸动沸腾，他只这一句，便逼出我今年隐忍的泪水。薛行舟手忙脚乱，急得直打自己。我错了，不该说些惹你伤心的话。我破涕为笑，就在那日目光里，将一颗心都许给了他。怎能不恨呢？他同我说，知道女子生来不易，礼教严苛，叫我们喘不过气。他许我一心一意的爱，说永远信我，以命相护。他与我同仇敌忾，痛骂继母和王旭英，说只待成婚，便让我永远压他们一头。为了让我在府中挺起腰杆，他花重金替我打造贤名，每每都以侯夫人的名义送来贵重礼物。可也是他一边与我浓情蜜意，一边与继妹勾连不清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每次他游学给我带的物件，继妹也必有一份。上辈子最后几日，王旭英日日带着东西来，他同我讲2人如何花前月下，如何在府中的后花园苟且。末了，王旭英踩着我的手，笑眯眯地说：“姐姐，你的谦谦君子在我面前可要真实的多。”他说他演戏演累了，得知你没了贞洁的时候，10分松了口气呢。3大婚那日，喜乐和大红色的绸缎喜字几乎将我拖到天上去。在家中受尽冷眼，苦苦熬着的日子终于到头，我今日有了自己的家，有了真心待我的夫君。所以薛行舟掀开盖头的那刻，我便笑了出来。夫君，红烛帐暖，撞上薛行舟满眼惊艳与温柔。四音，天下竟有你这样的美人，往后我们夫妻一体，我定会好好待你。他拉着我的手，真挚重之，压抑的喘息将我烫得要哭出来。繁重的喜服在他的手上缓缓褪去，我终于闭上眼，安心地贴近他的胸膛。梦是瞬间醒过来的，我还没有睁开眼，便被人拽着头发甩到了地上。薛行舟举着洁白的圆帕，双眼发红。落红呢？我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强忍着下身的不适，扯过喜服遮在身上，看清了他手里的东西，心才一节一节地凉下来。夫君，我不知道，我从不曾做过对不起你的事。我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除你之外，并不曾见过外男啊。回应我的是薛行舟的巴掌，他阴鸷地盯着我，双手紧紧勒在我的脖子上。王四音，奸夫是谁？他又要了我，像拿捏个物件一样，将我提到窗前。他让我痛，让我叫出声来，一遍又一遍地质问我奸夫是谁。屈辱和疼痛令我无暇思考，我绝望之际求他让我死。夫君，没有落红我何该一死？你让我死了吧，求你看在从前的情分上，留我一丝体面，让我即刻自尽。我从未见过这样的薛行舟，他笑了。
死！王四音，我要让你成为万人唾弃的下贱娼妇，我要让你的家族因你蒙羞，我要让你此后一生都痛苦的活着，直到你告诉我那个奸夫是谁。4. 他没有食言，第二日清早，他就叫人绑了我送到娘家。看热闹的人围了一圈，侯府的嬷嬷按住我的肩膀，让我跪在地上。你家大姑娘新婚之夜没有落红，王大人要给我家一个交代。父亲连滚带爬悠地出了大门，他看到我，不分青红皂白的给了我一个巴掌。家门不幸，家门不幸！他捶着胸口痛哭一声，便叫侯府随意处置了我。这样辱没家族的女儿，我们王家没有。侯府打杀发卖都随心意，我家不说一个不字，大义灭亲，凛然正气。我痴痴地跪在行人来往的大街上，眼瞅着这个从小便没有给过我什么温暖的家将我舍弃。也许我不该活着长大，娘亲死去的那日便应该将我带走。为什么我要活在世上，日复一日的受此屈辱呢？继母也出了门，她不屑地瞟我一眼，将侯府嬷嬷哄进了府中。梁府商量半日，决定贬我为贱妾，再送王旭英入府。王家在此事上矮了一大头，几乎掏空了家底，又凑一份嫁妆，只为将王旭英嫁进去。他们的喜事并没有大办，王旭英入府的那日，看管的嬷嬷又捆住我的双手。世子开恩，让你去伺候他的床子。我被毫无尊严的洗刷干净，绑在了他们的洗床前。王旭英饶有兴致地看着我，哎呀，姐姐，你怎么如此狼狈啊？他捂着嘴低低笑起来，侧身靠近薛行舟的怀里。薛哥哥，咱们大喜的日子，你叫他进来做什么？薛行舟捏住王旭英的腰，咬着他的耳畔。他在榻上跟块木头似的，哪里有婿儿多情妩媚，叫他学一学伺候人的活，往后好伺候我的当家主母。薛哥哥坏死了，月前在后花园，你可把婿儿折腾得不轻。脑袋轰的一声炸开，我不可置信地抬起头。什么月前？什么后花园？没有人理我。薛行舟只冷冷地瞥了我一眼，便解开王旭英的衣裳吻下去。两人动情的喘息几乎贴在我的耳朵上，令人不住地想作呕。我以为他娶王旭英是因为愤怒，他觉得遭到了背叛，要以这种形式报复我。可我错了，他们竟在我嫁入侯府之前就有了首尾。薛行舟一边说爱我此生不渝，一边又与王旭英谈情说爱，如此可笑。那一整夜，我的心像被尖刀扎入，将血肉一寸一寸绞烂。我又哭又笑，眼泪流在他们大红的喜背上，绝望又无能的晕开。好恨啊，恨我将自己的一生交到这样的人手里，恨上天不公，叫我的人生里丝毫光亮也没有。刚回到房中，赵婆婆就推开窗，高兴地将皮子摆在了显眼的位置。这是张好皮子，你母亲在家中的时候有好几张，比这个要大些。我母亲是江南世家的幼女，在闺中遭了算计，才嫁给家族落魄的父亲。她身子不好，生下我便早早去了。世家看不起父亲，怕受拖累，也一概不搭理我。薛行舟为我散出些财名后，他们才肯给我写2封信。可上辈子我见惯人情凉薄，也只淡淡应付2句，不愿意深交。所以王家一府团团圆圆，我却始终像是个外人。父亲在我身上无利可图，又见不得我日日寡丧着脸，向来不肯多看我一眼。薛行舟给的狐狸皮毛，触手生温，光滑柔亮，这样的好东西，我在王家是不配有的。上一世，王旭英当着我的面将这张皮子剪碎，扔进了火炉里。有些上不得台面的东西，一心就觉得自己配得起高枝。姐姐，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。那时候我不明白他的意思，直到我成为贱妾，王旭英欢喜地嫁入侯府。姐夫一边舍不得和你的少年情谊，一边又说你性子寡淡，如山里的尼姑。他受不了你没有落红，再不贞洁，却在你们成婚前就要了我。姐姐，你们这羡煞旁人的情谊也不过如此，我和母亲这小小的手段都经受不住呢。那时我才知道，他们母女俩点了一个多大的火坑将我推下。这一次，我要主动将狐皮送到王旭英房中。既然你们彼此看对了眼，那我自然是要想尽办法成全的。6. 娘亲留下的仆从许多，这些年里被继母替换了大半。与我同岁的只剩一个叫碧罗的小姑娘，我将她唤来，又烧了一盆炭火，红炭青烟，袅袅吞吐，映着她有些慌乱的眼睛。碧罗，妹妹许你的东西我给不了，可我能许你一个干净的死法，连累不到你老子娘。我没有掩饰的这一句，让碧罗吓得瘫在地上。小姐饶命，小姐饶命。我甚至懒带去问一些过场话，比如我待你不薄，比如饶他一命这样的话。我将他一家的吐气书都放在手边。赵婆婆拽着她的头发，将碧罗的脸贴近烧红了的炭。你弟弟逼良为娼的事儿我也知道，该查问的都问清楚了。若我交代的事儿你办不成，明日就有人去衙门状告你们一家，估计是要砍头的。拿上这块皮子，只说有要紧的事同他一人说，待屋里没人，他们交给你的手艺，你就能用在我那好妹妹身上了。我扬了扬下巴，自有婆子走过去扒开碧罗的嘴巴，喂进去一颗丸子药。碧罗，你好好回来，我给你解药，若不然就要肠穿肚烂了。上辈子继母花钱请老嬷嬷教给了碧罗如何在昏沉中破我的身子，好手艺自己不试试，岂不是白花钱？我赌这一次王旭英还是会将皮子搅烂，而这狐皮里头就是我给他预备的上好迷药。碧罗刚出门去，贴身丫鬟碧清就走进来。小姐，薛公子在前厅求见。他说有人要害小姐，叫您千万想法子过去。前世没有这遭。我下意识按上重生那日扎在腿上的伤口，疼痛令我稍稍冷静。不见。赵婆婆取了纸墨，又在小几上铺平毛毡，几张花笺轻巧地落在上头，她才张口。小姐的性子不大一样了，这样很好。她说完，抬起头爱怜地看我，双眼湿润。我那样短暂悲苦的前世，也只有她真心相护。我握着赵婆婆的手，缓缓一笑。从前我什么都没有，便想祈求一些，装乖卖好的，盼着别人赏赐。可我想差了，所以即便碧罗一家子身气都在我手上，她也敢做卑主的事儿。人都会看高低，他们往高走，便要将低处的我踩在脚下。我实在是想差了，我什么都没有，
他们该怕我、敬我，将我想要的拱手奉上。婆婆，他们比我更具得失。我花了很久的时间，付出一条命才明白，我孤零零独一个的烂命，撞谁身上，谁不出一身的血。碧青再回来是跑进院子的，她惊魂不定地道：小姐，碧罗死了。他七窍流血的死在二小姐的院子里，二小姐也不知怎么，现在还迷糊着呢。我从胸中呼出一口气来，缓缓点头。明日找个人去衙门把他兄弟做的好事全捅出来。碧罗呀，我骗你呢，你把我害得那么惨，我要你全家都不得好活。爸，父亲散之回来的时候，我已经被罚在廊下跪了1个时辰。他见了人，大步走过来，抬腿便踹在我肩膀上。孽障，你怎么不死了算了？继母哭着过来拦：老爷，别打四音，定是我和旭儿做了什么让他心里不痛快的事儿，他才如此戕害胞妹。我扶着栏杆，又跪直身子。父亲大人，女儿愿意把薛家的婚事让给妹妹。就连继母的假哭都停了一瞬，一瞬后，他又娇弱地道：四音明知薛小世子非他不要，这不是戳旭儿的肺管子吗？可这一句话令盛怒的父亲清醒许多。他钻营一辈子，才到从五品的官职，这门姻亲目前就是他所有的指望。可他看了一眼哭得梨花带雨的继母，还是很下心。你妹妹醒来后就一直哭，你就在这跪着，什么时候知错了，什么时候起来。我没说话，鹌鹑一样垂下头。跪一跪不算什么，下最愁的是继母。他请来教碧罗的嬷嬷早就被料理了，如今碧罗一死，他就是要夜不能寐，时时猜忌。王旭英晕过去的那半刻钟，我到底教碧罗做了些什么呢？他甚至不敢去请人来看，再严密的嘴涉及到自己的亲女儿，他都不敢堵。想到这里，我嘴角缓缓勾起来。冬日说来就来，罚跪的夜里就落了雪。赵婆婆下午已经来过一趟，这回又抱了暖炉和炭盆来，整整3日，王旭英已经又生龙活虎的玩乐起来，全家都忘了我还跪在这里。父亲想起我来的时候，脸色已经好了很多。讨不饶而已，你这性子当真不讨喜。我已经站不起来，叫2个婆子扶着，勉强坐到了父亲的书房里。冷倒是不太冷，这样的日子我上辈子是常要过的，只是膝盖回去要好好养一些日子。我捧着热茶喝到嘴里，才吐出一口冷气。父亲可知妹妹心悦世子许久了，每每有宴，2人总是要相会。什么混话！我看你还是玫瑰够，自家姐妹都编排起来了。我没有反驳，而是将手里厚厚一沓东西都递了过去。父亲就不好奇，怎么我的丫鬟竟能被毒死在妹妹的院子里？妹妹爱慕薛世子而不得，便买通了我的丫鬟下毒。幸好女儿伶俐，不然死的便是您的大闺女了。小厮出门才买的时辰，药铺的条子，还有丫鬟的供词，都在上头。我的好父亲只看一眼就抖了手，一卷东西整个掉进炭盆子里，烧吐出一阵烟来。我捂着鼻子咳嗽2声。父亲别怕，女儿来不是告状问责的。薛家人口简单，几代勋贵又不沾靠党争，虽这2年有些没落，可真也算是门好亲事。可就是因为不沾党争，他能帮上父亲的又有多少呢？看我转了话头，父亲皱着眉，一脸不解。丫头片子家懂什么党争？你早点回去歇歇。父亲，女儿想去东宫闯一闯。哎呦！父亲反手一拍脑门，什么德行？你还想做皇子妃不成？我抬起头，将净白姣好的一张脸露出来。若女儿只想做个良院呢？再不济成婚也使得。父亲愣住了。我知道他在盘算。很早以前我就定给了薛家，王旭英又是个莽撞娇憨的性子，急得2人看中，怎么舍得送到皇家去做小伏低？我笑了笑。父亲，若女儿说方才您烧了的一沓子东西都是我伪造的呢？从前总是闲置的书房静了一瞬，薛行舟盯着我不放，是因我足够美貌。我能在雪中跪3日，是我坚韧；抓到继母和王旭英的纰漏，是聪慧；直接要死碧罗，是心狠；伪造证据和我这个父亲周旋，是心机。那父亲眉头已经舒展开来，却还有些忧虑。那薛世子能同意吗？咱家官职在这，你母亲家里又没什么支撑。我笑一声，都与咱家闺女在后花园见了多少回了，薛儿年又不懂事，她堂堂世子也不懂吗？若这事儿被看见了，您就舍出这条命来，磕死在他家那块御赐的匾额下头。他薛家比咱家先下破胆子。父亲，富贵险中求，也在险中丢。继母自然是高兴的。太子的侍妾在他眼里和伺候人的丫鬟一样，哪有嫁入侯门实在？而如何令薛家硬吃下这碗家生饭，就不是我要考虑的东西。继母那一箩筐的手段等着他们呢。薛行舟上次被我拒了之后，隔3差5便叫人带话，甚至到父亲面前求着见我。我琢磨了一阵，终于点头。再见时，他双眼都是血丝，眼下也乌青一片。阿音，你可躲过了？你有没有背他们？他也重生了。我转头叫赵婆婆去守着门，然后才泪眼汪汪地看过去。我咬着唇，白着脸，走起路来一瘸一拐的，一句话不说，只是低头沉默，做尽了委屈姿态。他们又让你罚跪了？薛行舟心疼的神色溢于言表，他小心翼翼地拿出一方锦盒来，那是前世成婚之前他给我的玉簪，洁白无瑕，莹润通透。阿音，这是我亲自雕的，你放心，我回府就向你家提亲，从今往后有我护着你，再不让旁人伤你半分。我不置可否地推回锦盒。世子叫的哪个阿音？妹妹尾字也是个音字，若这样叫，妹妹也该应一声呢。薛行舟一愣，忽然抬头盯住我。四音，你今日怎么如此古怪？你可是也回来了？我觉得可笑，却没笑出来。世子今天也好生奇怪，可是病了。说秃的什么胡话？我这话刚落，屋子里就静了下来。薛行舟遮掩的不好，如前世一般阴鸷冰冷的眼瞬间就盯在我身上。我站起来，眼神哀怨地叹了一口气。薛郎，有的时候我就想，若我受过的苦，害我那人也能原原本本地受过一遍，那该多好。如今我还没有遭人算计，清清白白。
四阴。薛行舟浑身一颤，大步走过来就要拉我的手，我不着痕迹的往后躲了2步，他却欣喜若狂。是上天见不得我们有情人分离，四阴，这一次我定不会负你。你死之后那贱人越发不安稳，我才惩治他2次便全招了。他将如何害吐你的手段和盘托出，我那时才知是误会了你。你放心，我定不会让他好过。等那贱人落到我们手里，你怎么处置都随你。我似乎有些动容，捂着帕子像想起了伤心事。薛郎，你定要为我报仇啊。11冬日里本没什么宴，第一场是国公府的赏梅宴，天冷未凑个热闹，便把大小能上朝的官员家眷都请了。继母听了父亲的话，也说带我去，却给王旭英置办了一身又一身衣裳，橘红的显老气送到我这来，水粉的轻浮，天水清的又冷淡。我看着花里胡哨的一堆成衣，连连咂舌。又要说他一季给我做了多少衣裳，我却都看不上了。赵婆婆问我穿什么，我吐一次方看着铜镜，想起同太子前世的一面之缘来。那时候薛行舟欺辱折磨我的事，坊间都知道，甚至绘声绘色地画起春宫来。正值侯夫人作宴，我被2个婆子盯着在花园干活。太子便是那时过来，薛行舟作陪，一路指点着园子里争奇斗艳的名种。路过我时，太子微微一顿：“薛世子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他也是可怜之人。”薛行舟阴鸷地看我一眼，扯起个笑脸应是。姑年幼时曾听一位先生讲过，塞北许多女子因着骑马做火，大婚之日都是没有落红的。赵婆婆又问了一遍，我才回过神。去年是不是做了一身鹅黄的衣裳，配件月白的斗篷吧？黄色亮堂，最能引人目光。太子有鼻裘之症，闻不得寻常香料，我便把香囊解开，装了一把橘皮进去，挑不出错处的发髻和钗环，却在耳后别了2朵拇指大的绒花。赵婆婆满眼是笑，季思涛的手珍重又珍重。姑娘长大了，这样的容貌品性可便宜了薛家的小世子。我眼里的笑便这样凝住。到门口的时候，继母和王旭英还没到，我只能拖着病腿站在风中等着。怎么，姐姐也要和我们坐一辆车吗？王旭英素来是张扬明艳的性子，有什么难听的话都当面锣对面鼓的说出来。我往后退一步，今日去的席面热闹，若分车去，不大体面。母亲说呢？继母自然知道我话里的意思，拉着王旭英便上车去。我撩开帘子的时候，母女2人已亲亲热热地偎在一起。王旭英挑衅地看着我，得意地道：“可惜姐姐的亲娘去得早，不然今日便也不至于孤零零一个了。”按我从前的性子，内里再怎么伤心难过，面上总要装出不在乎的样子，仿佛这样如此刺眼的一幕便不能伤我。我笑了笑，抬手便一巴掌打在他脸上。谁准许你议论我的母亲？王旭英捂着脸尖叫一声，便要扑过来，我抬手又给了他一个巴掌。无碍，大不了这国公府的宴席，咱们谁也别去。继母4时才反应过来，连忙将王旭英拉住。旭儿坐下，带母亲回去便收拾他。这一路母女2人都咬牙切齿地盯着我，十分舒坦。12国公府大宴，车水马龙，20多个门房婆子在外头引客。这个车拉到后巷空地，那个马牵到林子里，各家拜帖还没拿出来，便有管事的丫鬟按规格行礼。继母与有容焉地笑着，这些规矩安排你都瞧仔细些，往后都用得上，可不能马虎喽。王旭英也腼腆应下，往里头走过连廊花园，不知绕了多少个弯，才到今日的降雪园。男客一边，女客一边，隔着条景观小湖，湖的2侧各有一亭，叫对马亭，是家里结了诗社的公子小姐聚一起填词作诗的地方。湖风一送，两边说话都能听到，闺阁才华也是如此传扬。上辈子每到如此场合，薛行舟总是最忙的，忙着同我推敲文字，修改格律，找诗家里的好友给我造势。他帮我在这个不属于我的圈子打出名声，也是他在大婚第2日将我拖到王家门口，大骂我不贞不洁。他捆住我的手脚，不准我自尽。他威逼王家，叫我以贱妾的身份做下人的活计。他为看我痛苦，娶了王旭英入门，强压着我伺候他们。事后，薛行舟将准备好的原帕扔在我的脸上，贱人，好好看看。一夜之间，我从无比甜蜜的新娘变成淫荡妇人，几乎所有人都在咒骂我，他们心疼那位举世无双的少年公子，觉得他一腔真心全都错付。想到这里，我径直转身往小梅林里去。红梅映霜雪，小道上都没多少脚印，刚走几步我便停下。前头的贵人穿紫衣，墨发白玉冠，仅一个背影便是逼人的权势之气。我贪婪地看着，这就是我这一世追求的东西，踩在这些豺狼头顶上的权势。若成了，我便是皇妃、贵妃，甚至一人之下，所有人见我都要叩拜俯首，再没有谁能欺我辱我。若不成，那便是欺君之罪，株连9族，也不错。13太子萧文山转身的事后，我也正好抬头，双手捧住的手帕里都是落到地上的梅花，积雪绵软地踩在脚下，如置身在云里，轻飘飘的。前头是谁家的小姐？我没有答他，只是行了个恰到好处的礼，便侧身让了条路出来。小女子好不讲理，分明是姑先来的此处，怎么你要叫姑给你让地方？我佯装讶异地跪在雪里。迷女王四音冲撞了殿下，望您恕罪。萧文山并没有怪罪，只是随意摆了摆手。你收这些花做什么？吃。我顿了顿，抬起眼来，弯眉一笑。山家清宫里有一食谱，出尽白梅，檀香墨水，和面做馄饨皮，每一碟用5出铁凿，如梅花样者，凿取之，后煮熟，乃过于鸡青之内，每克只200余花，可享一时亦不忘梅。民女看着眼馋，想吃。许是这一回答叫她意外，萧文山略略咂舌。姑这鼻子不好，冬日里吃什么都没有滋味，叫你一说，也有些馋了。罢了，你捡吧。我应过一声，果然又站起来，仔仔细细地去找落在树下的梅花，顺道捡起一块色泽莹润的无事牌来。不消1刻钟，赵嬷嬷就找了过来，她拿了个主家的手炉递给我，轻声道：“二小姐那出事儿了。”14
对马评论师，那薛世子不知怎么狡猾掉进了池子里，上头一层薄冰全给砸碎了。也怪，咱家二小姐叫了声薛郎，一个猛子就扎进去。本来这国公府就脑袋疼，掉下去2个，池子里跟下饺子似的。二小姐还不上来呢，只说要去救薛世子。赵嬷嬷已知道我不愿再一同薛家的婚事，这会子说起来绘声绘色，白眼都要翻到天上去。两人被捞上来的时候，浑身湿透了，搂在一起，真是有伤风化。我点着帕子笑了一声，嬷嬷，你去将这块玉牌送到国公夫人那去，便说我方才在道上捡着了。这可是萧文山的宝贝，上辈子丢在梅园，闹了好一阵子。我慢吞吞地往宴上走，边走边就能听到议论。天爷呀，那王姑娘到底是什么妖怪，从冷池子里捞上来，现下又闯到世子屋里去照顾了。国公府这次可要到一句晦气，不是说那世子看上的是王家大姑娘吗？哪个姑娘有什么要紧？一介五品小官，攀上侯府这棵大树，便是2个都送过去也值当。得，我估计进东宫得从最末品的凤仪做起了。这一场闹过去，临散宴的时候，继母和王旭英才出来。王旭英裹得厚，脸色煞白，走路也要人扶着，汤婆子都揣了好几个。即便如此，她也得意地看着我。明日我同世子定了亲，姐姐可要封个大红包给我。我没有说话，一条腿刚迈出去，后面就有国公府的大丫鬟过来。王大姑娘，您捡到的是要紧物件，这是太子殿下赐的玉如意，殿下说赏您的知进退。他手托一方酱紫云纹的大宝漆木盒，眼风淡淡瞥过继母。二姑娘可冻着了。夫人叫奴婢备了根好餐，刚送去府上。夫人说可惜腊月里还有2场宴，二姑娘怕是不能来了，好好养着才是。那丫鬟说完，将东西放到赵婆婆手里，扭头便走了。方才还带着几分喜气的继母脸色讪讪，赶紧拽着王旭英上马车。15这一场寒落下来，王旭英倒没什么事儿，养了2天就好了。可薛行舟却大病一场，连烧了好几日。继母带着王旭英日日都去探望，坊间也开始有了传言，都说薛行舟从前出入王家都是为着王旭英，两人情比金坚，薛世子落水，王家二姑娘即刻便跳下去了。夸王旭英有情有义，薛世子看对了人。可薛家却不这么想，传言一出，便开始明里暗里的拦着王旭英上门。继母嘴角一弯，当即便到薛府闹上了一场。是你们家儿子日日到我们府上送东西，礼单我还留着呢，月前是不是你们家上赶着来相看？如今你儿子落水，我女儿不顾生死下水相救，你家反而不认账了。今日若不给个说法，我就撞死在这。侯府事大，我们这些小官家的就任你们揉搓不成？这泼妇的架势，将侯夫人吵得一个头2个大。还是薛行舟醒过来，冷笑着应下这门亲事。他既想嫁过来就是。世家的回信也到了我的手中，世家嫁到外头的女儿有许多，亲戚连枝也繁杂错综。家族里的人早忘了还有我娘这么一个当初斗败的姑娘，可一见我血要入东宫，即刻便派了2个表兄北上。父亲也积极起来，特意咬牙给我请了个宫中出来的嬷嬷，为父2个女儿都得高嫁，当真是祖宗显灵了。我柔柔一笑，又时时叹气，可惜咱们王家若有个男丁就好了。四阴若有兄弟，往后的路也是有倚仗的。这些年父亲也不是没纳过妾，可没有一个能平安产子。他嫌后院是糟烂，便也歇了心思。如今我这样一说，他沉默地思忖起来，还是四阴识大体。16第2年开春，侯府便派人来迎娶王旭英，排场平平，就连来迎亲的下人都十分懈怠。可王旭英却十分开心，非求着父亲要让我给他归置嫁衣。真是多年经营一招空，若我不叫你来，姐姐此刻怕躲在屋子里哭呢吧。我笑着拍了拍他大红的嫁衣，我不要的东西而已。王旭英，你自小就喜欢捡这些。他气急败坏地站起来，满头珠翠跟着晃动。我按住他肩膀，这么没有规矩，怎么销售我送你的大礼呢？这一世薛行舟重生，婚约又定得早，想必2人还只是偷偷见了几面，并没有做下苟且之事。妹妹，你兔和母亲让碧罗学的那门手艺，你猜她学得好不好？你猜她死的那日都在你房里做了什么？不需我多说，王旭英的脸即刻变得惨白。我要找母亲，叫我母亲来，快去找我母亲。母亲这会儿在前头招呼宾客呢，怎么顾及到这里来？喜婆笑着来敲门，吉时已到，姑娘出门子了，时间刚好。17王旭英嫁得快，回来的也快，连第2日都没等到，薛行舟当夜就将五花大绑的王旭英扔在了门口。刚喝完酒，做着美梦的父亲和继母搀扶着跑出去，被眼前的景象吓得腿一软跌在地上。侯府的婆子掐着腰上前，直接吵嚷起来：王大人来得正好，你们家闺女成婚之日没有落红，你们王家是什么家风？王旭英比前世的我更凄惨，衣裳都没有穿齐整，露着里衣便被绑了，脸上带着明晃晃的2个巴掌印。看到继母出来，她凄厉地喊起来：母亲救我，母亲救救我！哎，说起来她还是比我好些，我不管被糟践成什么样，连个求助的人都没有。继母反应过来，不顾拉扯地跑过去抱住王旭英：我的好闺女，都是王四阴那个贱人，是那个贱人害你。这句话如一道雷打在父亲的脑袋上，眼看着这个姑娘已经废了，那个入东宫的姑娘怎么能被牵扯进去？他3步并作2步上前，抡圆了胳膊扇在继母的脸上。蠢妇！想到自己的前程，他打起精神来。薛世子，你说我家女儿没有落红，红口白牙就要污我一门清誉吗？未成婚前，你多次同我女儿在后院相会，谁知你做了什么事，现下又要来攀咬我家。我已在廊下险些要拍手叫好，一激动却落下2滴眼泪。赵婆婆哎呦一声，赶忙来擦。好姑娘不哭。我摇摇头，看着身后施家送来的20个女护卫，我为他们哭呢，多情真意切的一家3口。父亲话说完，薛行舟却没应。咱们里头说吧，王大人，给你自个留些颜面。他招呼家丁婆子，直接闯了进来。看到我的瞬间，薛行舟即刻讨好的走过来。四阴，我把那贱人带来了。他回身，一把将王旭英拖到我面前。
我将她贬妻为妾，你还是我侯府最尊贵的嫡夫人，我们重新开始。四音，我一定会待你好。我没有理他，只是缓缓蹲下身子去看王旭音。他狼狈地趴在地上，正满眼仇恨地看我。你满意了？见到我被贬为贱妾，受尽屈辱，你满意了？王四音，你怎么这样恶毒？我是你一个父亲的亲妹妹啊！他边说边痛苦地哭起来，满脸都是泪。我又看了一会儿，觉得心中的郁气慢慢散开一团，才说：可这是你和你母亲为我准备的路啊，忘了吗？怎么你们害我就是天经地义，我将这手段用在你身上就是恶毒？王旭音止住了眼泪，浑身颤抖起来。不，我没有。姐姐，你救救我，这都是母亲的算计，我拦不住啊！姐姐，我不想回侯府，你们不知她怎么对我，我不要再回侯府去。原都是母亲做下的，妹妹放心，施家到都城来给父亲送了许多美艳姬妾，你母亲很快就会什么都没有了。失去了这个唯一的靠山，你就只能在侯府里熬一辈子了。不可能，我不信！你这贱人，我杀了你！我站起身来，嫌弃的后退一步。见我出了气，薛行舟更是高兴，他对着父亲大声道：你家这二姑娘没了贞洁，做不得我府上的正娘子，就贬做贱妾得了。王大人，咱们定下个好日子，我来迎娶你家大姑娘。又戳到了我父亲的命脉上。不成！他急得直跳脚。这孽障你随意处置，要杀要剐悉听尊便，从此我王家没有这个女儿。可我的大女儿，那可是太子殿下亲自点的成徽主子，下个月便要去东宫了。薛行舟变了脸色，他大步冲过去薅住父亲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四音要去哪？父亲被拽着衣领，咽了口水才道：东宫。我不信！薛行舟一把推开父亲，伸手便要来拉扯我。四音，是不是他们逼你的？你那么爱我，怎么会去东宫？我还没有说话，只是柔弱的往后一瞥，身后的护卫便上前来扬手给了薛行舟一个嘴巴。放肆！太子殿下手谕在此，岂容你智慧？这一巴掌将薛行舟打懵了，他胸有成竹的来，把我看作他的囊中之物，却万万没想到，我竟转头成了东宫的人。他见到了只能跪拜行礼的主子。不可能！王四音，今日你若不嫁我，我就去街上闹，去东宫告你，我要让你们王家都死。好啊！我抬起头，平静地看着他。颍阳侯一府500多人，死一半都是我王家赚了，咱们一起死！薛行舟怂了，他后退2步，然后又疯魔一般抬起头。四音，我知道你是迫不得已的，我会想办法，你等我。他说完，便带着一堆仆从灰溜溜地走了。当然没忘记将王旭音也拖走。继母在后面哭哑了嗓子，都不曾将自己的女儿留下。18。第二日，父亲便召集族老，开祠堂将王旭音逐出了家门。继母才闹了一回，就被关到屋子里，对外只说他失心疯了。他越想越难受，觉得自己这半辈子守着这对蠢货母女，连儿子都没有，一气之下将我给他安排的妾室都纳了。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那个毒妇比不得师娘一丝一毫。我去看过一回继母，才几天她便老得不成样子，头发也白了大半。刚看到我，她就拼命地扑过来。贱人，你害我婿儿，我杀了你！贱人！她被2个粗壮的婆子架住，无助地哭嚎。你有什么冲我来呀？你杀了我，你将我卖到窑子里，你放过我的女儿啊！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，十分可悲。我对着她的脸在想，若我的娘亲活着，也定会这样护着我，她也会如此为我痛哭。于是我说，妹妹被贬为贱妾了，听说薛世子每日变着花样的折磨她，妹妹生不如死啊！我可能也疯了，竟以刺激仇人的方式来寻找从未见过的母亲。看着继母歇斯底里的模样，我便莫名的开心。19。薛行舟千方百计给我送了封信进来，上头催心剖肝地诉说自己的后悔。他说上辈子我死之后，他才知道自己有多爱我。他说他阅尽世上红颜，却再没有见我时的感觉。他说让我收拾好包袱，3日后带我私奔。我看完几乎要笑出声来，怎么从前没发现这个2面3刀口蜜腹剑的东西，竟是个情种？赵婆婆，你去告诉那送信人，就说我同意了。3日后正是我入东宫的好日子。上辈子我将自己都依托在这个男人身上，如这世上千千万万女子一样，觉得嫁个好夫家才是女子一生的正道，真可笑啊！薛行舟到底爱我什么呢？爱我的颜色，爱我万事隐忍的乖巧性子，爱我好拿捏好摆弄。后来就是不甘吧，他觉得我这样一个没脾性的东西，便该永远在他手里揉搓。没成想我失了清白身子，甚至连那奸夫也查不出来。薛行舟阴暗不堪的性子便有十足理由释放出来，对我的践踏和施暴让他产生无尽的快感，就连我想死他都不允许。所谓权力，所谓掌控，这一次我也想尝尝。20。薛行舟在城外的树林里挨冻的时候，我趁着落日上的一顶小轿，从圣阳宫大帐门的偏门入，走过长长的甬道。一路上寂寥清冷得很，和上辈子送我去地狱的那场热闹大婚一个地下一个天上。可我入宫前，施家的2位表兄拉了10车的各类珍奇送到皇帝面前，只说是家族感念皇浩荡，谁都知道他们是来给我撑腰的。我只一顶小轿入宫，可身上却揣着数万两银票。与我一同入宫的还有2人，位分都是2院，我比他们矮一阶。太子是多10几日也没过来，只去了一趟太子妃院子。太子妃是翰林院长院学士的孙女，名门之后，知书达理，请安的时候别说刁难，就连一句重话都没有。住在西屋的魏良缘年纪小，爱说笑，每回请安都是他话最多。姐姐们不知道，坊间出了件大事，就你消息灵通，什么有意思的大事儿，快同我们讲讲。颍阳侯薛家那个痴情种不是娶了亲吗？没成想第2天便将新娶的媳妇贬妻为妾了。这日子里天天去王家闹腾呢，已经有人的眼风不着痕迹地朝我飘过来，魏良缘却像没有发觉。我的天爷，这事儿可热闹了！薛世子在大街上发了疯，一定要王家再赔个女儿呢。王家不是有2女，除了那个2姑娘。太子妃适时咳嗽一声，打断了魏良缘的话。哎呦，我这脑子又热了。
王姐姐，你大人有大量，莫怪莫怪。我将热茶慢慢转过来，捧在手心，又慢吞吞地喝下一口，并没有答话。接了自己难看，不接让这话掉在地上，也好过被当作脾气好的软柿子。魏良缘却不觉得尴尬，自顾地笑。那薛家这2年本就落魄，又出了这么一个废物，怕是不行喽。直到太子妃叫散了，魏良缘打着团扇走出来。哎呦，还活着呢！若是我家出这么个玩意儿，赶早就一头磕死了。21，谁都不曾想到，当夜萧文山便到了我屋里，他一闻案上放着的风干橘皮，便笑了。好清爽，你那个梅花汤饼就勾了姑好些日子，改日做。姑这几天喝那个正太医的方子，鼻子好使了。我还来不及行礼，他便说了这许多，倒叫人有些局促。我跪在地上行了大礼，却被他扶起来。往后不必行这么大的礼。施家这次献上来的东西很有用哟，父皇高兴，你也有功。我点点头，笑着说好，却有些局促地挪了挪身子，将书案全挡住了。萧文山好奇去看，我才不情不愿地将方写好的字儿露出来。他停顿了一会，饶是涵养极好没憋住，这笔字儿实在有些寒碜了。我低下头，装作十分羞怯的样子。萧文山最是爱字画，尤其练了一笔好字，遒劲有力，起伏万钧，就连皇帝也赞不绝口。看到我这一纸的烂字，当夜从空笔开始教我，别说是寝，晚饭都没让我吃。可喜，不怪我每天晚上伏案写到就寝，认了当朝太子做写字师傅。22，萧文山是个好人，也是好太子。除了太子妃那里，其他院子他每月去的次数都差不多。魏良缘是第一个有孕的，他乐得给整个东宫都发了赏钱，如散财童子一般。可惜张扬的太过，还不到3个月就没了。4位太医都细细查问过，只得出了个气盛阴耗，阴虚火旺的结论。本宫好奇，你是怎么做的？太子妃喜欢刺绣，又怕伤眼睛，总会邀我过去帮她码样子。被问到这句，我手上的针线停也未停。殿下，妾身冤枉，还没来得及下手，他自己便没保住皇孙，是上天佑您腹中的皇长孙，妾身想挣这份功劳，没本事呢。他一双沉沉的眼看我，须臾便笑开了，是个会说话的。我安静地低下头，又去绣那副祥云紫旗的帕子。魏良缘孕后喜欢吃包子，馅料都在面粉中，便叫人看不出她菜色的喜好。家中还特地求了副保胎的方子，里头有1味人参，恰好适量，故而没有人查得出来，每日厨房里蒸包子的笼屉都是人参水煮过的。适量变成过量，母体火盛，即便顺利生产，也会因为用了大量的参而产后出血。越想，我手下动作越快，一针追着一针。魏良缘有错吗？他欺负一个没有背景的我本不是错，错就错在他抢在太子妃前面有了身子，这不是着急去死吗？这位看着最慈眉善目的殿下，心肠比我还要黑得。23，萧文山失去了第1个孩子，才闷闷不乐2个月，便知道自己有了嫡子，开心的下朝时都是小跑着的。年底，太子妃生下小皇孙，我亲力亲为的伺候月子。萧文山问，我就摇头，只说觉得太子妃亲像自家姐姐。他实在困惑，便找人查了一番，知道了这些年我在家中的日子，从此竟对我有了几分实在的宠爱。太子妃刚出月子，赵婆婆给我传信进来，说继母被家中的小妾气死了。王旭英在侯府吃苦，想尽一切办法往家里传信，被继母收到了一封。他当即便拿着把菜刀冲出去，要去侯府救自己受苦的女儿。正巧父亲的小妾燕儿怀了孕，不但不怕他这副疯癫模样，反而饶有兴致地给他讲起了王旭英在侯府受的苦。继母这2年被囚禁，身子本就是空的，这一下直接被气得中风，倒在床上2天就去了。我怅然地看着信，得告诉赵婆婆一声，叫她把消息递给我的好妹妹。母女连心，他俩向来亲厚的，可得让她知道自己这回再无人依靠了。顺便也告诉燕儿，等她的孩子生下来，我的父亲也没什么用了，该怎么处理便处理了吧。萧文山登基那年，我也有了身孕，也是那年已成宫妃的魏嫔在我的安胎药里下毒，被抓了个现行。她经年累月欺负我的事儿也被翻出来，萧文山大怒，直接将人打入冷宫。我的小皇子满月那天，皇帝设了宴席，我又见到了薛行舟，他满眼阴鸷地看着我，似乎我是什么背叛他的宠物。从前那身温润的公子气质，他如今再装不出来。听说他在府中玩命地折腾王旭英，任上的差事不轻不重地出了几次差错，险些被革职查办，整个人都越发萎靡。而我光鲜亮丽地坐在帝王身侧，下手众人都要向我叩首，怎么不是风水轮流转呢？24，我的皇儿长到3岁时，皇后久病离世，后位空悬，几个妃尉因着管理后宫之权争得不可开交，而我给江南的世家写了一封信，让他们重金购置粮草送到西北张将军麾下。还有个小事儿，我让他们花钱把薛行舟引荐给当今平安王萧文宇，也就是这次西北叛乱的首领反贼。薛行舟执念太重，上辈子萧文宇叛乱，仅差一步就能攻下玉都城。若他帮平安王夺得帝位，届时不是可以随意处置我？因我也是重生者，他还谨慎地等到萧文宇调动西北军之后才安心投靠。薛行舟自以为是地想，我这个被他圈在侯府的妇人，想来并不知道如此国家大事。如今有他这个谋士，平安王岂不是很快便能成就伟业？可他万万没想到，上辈子萧文宇在西北轻松赢下的第1场战役，仅3个月就败了。萧文山论功行赏，将施家的嫡系子弟从南方调到玉都为官，我被封贵妃，代长封印。我曾想过有这样一日，叫薛行舟跪在我的脚下，匍匐叩首，像狗一样摇尾乞怜。可真有这一日，我觉得再见他似是给他脸面了，有失身份。25，施家最有出息的施泽宽调任刑部第1日，便下去看了薛行舟。那时薛行舟已十分落魄，被押解回都城，风餐露宿，受些皮肉之苦，便是他此生遭过最大的灾了。施泽宽站在外头，仔细打量了这人一会，这人罪大恶极，是逆王的左膀右臂。血脉情深，
陛下又是贤明之君，这样你们别叫他死了，每日且想一个新鲜的刑罚用在这姓薛的身上，也好叫天下人知道助纣为虐的下场。薛行舟此时才回过神，他疯了一般想要冲过来。贱人，是那个贱人叫你折磨我，我待他不薄，无情无义的婊子，王四。一句话没完，下头的狱卒便将他的舌头割了。小狱卒讨好的看向施泽宽，大人恕罪，这人嘴太臭了。施泽宽笑了笑，本官自会向娘娘禀告，记下你这一功。对了，我听说这位薛世子好南风，喜欢不一样的风流，若牢中都好此道者，可帮着撮合撮合，即便是死，也得让他死在男人身下。薛行舟被割了舌头，一嘴鲜血的摇头，可惜无人应他。26，自我掌管后宫，便很少再出现令皇帝头疼难过的事儿，比如妃子小产，互相陷害，比如谁抢了谁的恩宠，谁私自打了谁的宫女，诸如此类的烂事。他常宿在我宫中，闻那抹清淡的橘皮香气。四阴，朕第一次在梅林见你，便觉得天下间竟有如此美人儿。是啊，哪个男子不爱美貌呢？他爱我的美貌，我喜欢他给我的权利。谁管这后宫里头到底埋了多少人？谁管先皇后到底是怎么病的呢？凤印安枕，连困扰我许久的梦魇都不曾发过了。果真是，全是养人。